这里是嘟嘟医生 Hi Doc， 我们开始上课。普通感冒和流感都会引发咳嗽，有些家长呢一听到孩子咳嗽就会特别的紧张，担心孩子会不会发生了肺炎。因此呢，很多孩子因为咳嗽被滥用了抗生素。要知道，肺炎通常会有咳嗽的症状，但很多时候咳嗽并不意味着孩子患了肺炎。通过今天的这堂课，我们要讲一下上呼吸道感染为什么会出现咳嗽，我们要如何处理，以及在家庭如何初步识别孩子是不是肺炎。咳嗽呢，是我们身体的保护性的反射。当呼吸道有异物的时候我们的身体会通过咳嗽产生的高速气流排出异物，以避免呼吸道的堵塞。感冒的时候，尤其是孩子躺下的时候，鼻咽部的分泌物可能会倒流到鼻后或者咽喉部，甚至呢进入声门或者气管，引发孩子出现频繁的咳嗽。所以这种咳嗽不是肺炎或者是支气管炎引起的，没有必要服用抗生素以及化痰药，更不能使用止咳药。我们上节课介绍的洗鼻子的方法，能够有效地减轻孩子鼻塞或者鼻涕，就可以减少分泌物对咽部和气管的刺激，从而减轻这种咳嗽。如果孩子咳嗽症状剧烈，频繁咳嗽引发了呕吐，咳嗽严重的时候脸憋得发红，咳嗽频繁到影响了休息，就有必要到医院就诊。另外呢，家长在家里面也可以通过观察孩子的呼吸频率来初步判断孩子有没有严重的肺部感染。具体怎么数呼吸频率呢？我们下节课详细讲解。